Hello，姐妹们，大家最期待的蔬菜三明治，现在我给现场现做，然后给大家拍一个视频，大家可以看着学一学啊。首先拿这个三明治的包装纸放在桌面上，先戴上手套，找这种比较嫩一点的叶子。我这个叶子碎了，是因为我洗的次数太多了，我老怕生菜叶不干净，然后洗了很多次，所以它碎了。你们找这种像这种嫩一点的叶子放上去。然后4片黄瓜，西红柿2个。这个时候你看啊，你们家里如果说有鸡排的用鸡排，有鸡柳的用鸡柳，这些肉都是在蒸锅上蒸出来的。放点鸡柳，放点鸡蛋。这时候呢，再放点高压酱。紫薯泥。然后放点肉松，再放一点，铺上面。OK， 就这样包起来。因为我的叶子它今天洗的次数太多，都碎了，像跟包三明治似的，上折叠。这样折叠，透明胶带，把这两边塞进去。这样子塞进去，这样的蔬菜三明治就做好，然后咱们拿刀给它切开，这个刀拍一拍。OK， 你看五颜六色，特别好看，食欲特别好，而且它饱腹感很强，特别健康又减什么脂。然后咱们再撒点黑芝麻，更有食欲了。就这一份啊，一整个10块钱，大家是成做了，一做一个不吱声，等等了。学会了吗？好好练练啊！